张良怀捧玉璧，又再次掀开了鸿门宴的帘帐，亦掀起了天下之局的新战。风云际会，刀光铆影，天下既定。良非为帝者谋，天下问计。运筹帷幄，谋定天下。一提3尺剑，取天下，此乃天命。天下归属，谋断天定。天下如棋，百合纵横，尽在谋中。